牛弹琴无药哦，苹果实测给你看。牛是听得懂的。这个正妹她说考考听音乐的样子是这样，无药哦。这是发生在风不和日不利的台东出入牧场，音乐撼动牛心的故事。你们都误会对牛弹琴的意思。就是嘛，就是嘛。你看，我们正欣赏着这吉他弹的可真是好呢。九二是吗？知道乐迷要很难培养的吗？那次我们吉他时你也来好吗？邻居马儿呢？不好意思，我每次摇头丸，但我会跳踢踏舞。这是什么坏声音啊？有够吵！我是就是魔音啦、啊。魔音要发生什么事？好哟，这是什么鬼呀、啊？新闻牛界莫扎特报道。